第5课注音无、波、甲坡。波、坡就是满洲音的波、坡。无甲英语的咪读同款，满洲语无即个音。讲满洲语的人袂晓读咪，甲读做罗马字的波，甲咪读做比。台湾人学英语，煞甲英语内底的咪拢读毋对，读做比去。本地会晓读的音，煞变做袂晓读。无的音，甲日本话的咪同款，咪珠咪丝的咪就是。若要分台湾人甲中国人，叫因读几个日本字就知，像咪珠咪丝的咪，中国人就袂晓读。台湾话罗马字双字注音，若有 H， 甲 H 摕掉，就甲英语同款。PH 就是英语的 P，TH 就是英语的 T，KH 就是 K，CHH 就是 H， 真好记。妈、爸、拍，一拍电火，包、泡，摆、摆、拍，拍。买、买、批，咪、比、批，标、标、飘，标、标、飘，饭、芳，苗、标、飘，无、无、坡。无、波、坡，抹、拨、破，买、买、批，舞、舞、扑，微、微、批，